会乐器是因为我不太会运动，你知道我们那边海岸线很夸张的，张再山、陈志远、曹景辉这些打棒球的人，就都在我们那边了，隔壁村这样，好像真的没事做，小时候就开始打棒球了，然后培很多选手啊，但是我小时候不太会，我觉得棒球是一个很困难的、很困难的游戏，你不觉得？球这么小，棒子这么细，那么远的距离，叫一个国小3年级的学生要打到他，我小时候觉得这个游戏也太诡异了吧？为什么老师不丢篮球，还比较好打？丢了个球那么小，怎么打那么困难呢？然后参加棒球队啊，参加2个礼拜，就被球队释出了，很怪啊。那时候被释出来很难过，因为我的妈吉啊、好朋友都在棒球队，他们下午都可以去打球，都不行，我很难过啊。然后原住民好像还有第2种天分，就是原住民给人家想象不是运动就是唱歌嘛，对不对？很会唱歌，可是小时候的我不太会唱歌，就是我不懂老师告诉我的那个方法。你没有参加就是在学校参加合唱团还是音乐课，老师不是会教小朋友要用丹田发声嘛，然后用肚子啊，然后发声要用丹田，我不知道丹田长在哪里啊。老师说在肚子，可是一旦真的要用肚子用力要唱歌的时候，我只有想到要大便而已，就没有办法理解老师告诉我那件事情。然后合唱团不是都有那种那种有没有？我不会抖音嘞，我都是手动的嘞，然后老师还以为我调皮捣蛋，叫我手放下来，我就这样唱，没有就这样子，你知道吗？我就被老师盯上了，然后参加合唱团，2个礼拜多一点点，被合唱团释出了。国小4年级的小学生哦，原住民哦。不会运动，又不会唱歌的，我回去问我妈妈，妈，我是不是原住民？我妈妈还给我开玩笑，我觉得我印象很深刻，我妈妈给我开玩笑，我们不是原住民啊，我们是韩国人。小时候就有一种很错误的认知，因为不知道自己属于哪里，然后不晓得这样，所以我看到韩国的时候，我小时候很亲切的韩国以前遇到韩国事情不像现在这么多了，现在比较多比较频繁，还在哈韩的，有一段那种认知错误，在我国小的那一段时间，一直到国中高中吧，那我很庆幸，我虽然不太会运动，也不太会唱歌，但是我还有可以玩乐器的机会，所以就安安静静的都在教会里面学钢琴这是我人生开始接触音乐的一开始。但是真的要开始写歌的，应该就是我高中的时候，高中2年级，人生才开始写歌。写歌的过程也很有趣，因为我成绩不是很好，所以我常常跟体育生混在一起，就在跟体育班的学生一起这样，然后同学看我在写歌这样，他觉得很无聊，就会帮他写这样，就帮他选女生，所以我人生写的第1首歌是情歌，然后但因为我唱的不是很好听，所以那个录音带啊，不知道去哪里了，可能被他的女朋友丢掉，不是女朋友，他想追的那个女孩子，后来也没追到啊，就觉得还蛮奇妙，但不过这个事情开启了我想要写歌的欲望这样。事隔那么多年之后，我开始用母语写情歌，然后这是一首很有趣的情歌，歌名也很简单，中文的翻译叫做“我爱你”，英文叫 I love you， 日文呢你会讲吗？Yeah， わかった。韩文呢你会讲啊？还是有人会，很难呢。我这个真的不太会韩文。那阿美族的呢，会不会？你们好安静哦。那我大概知道这个意思。阿美族的“我爱你”还蛮简单的，我讲一次给大家听。马乌拉海嘎古迪苏瓦难。
马乌拉海嘎古迪苏瓦难。马乌拉海嘎古迪苏瓦难。很困难吗？怎么会？你不觉得很浪漫吗？超长一句。其实阿美族是虽然给人家的印象的氛围是很欢乐，然后很 peace 很热情的，但是到谈恋爱这件事情反而变得很保守，很不好意思，因为母系社会嘛，你知道，都是女生追男生，就女生要追男生，但所以在谈恋爱这个逻辑上，其实我很想要知道以前阿嬷怎么用母语谈恋爱的这件事情，应该蛮有趣的这样。所以那个我爱你啊，其实马乌拉嗨是喜欢的意思，马乌拉嗨嘎固就是我，迪苏瓦难就是你的最高级，那意思就是说我只喜欢你这么一个这样子，那个就很强烈了，这是我们最强烈的字眼。我们没有爱这个单词，好妙哦！我突然觉得这个好难翻译，所以马乌拉嗨嘎固迪苏瓦难就变成是阿美族的我爱你。以前谈恋爱应该很辛苦啦，马乌拉嗨还没讲完的时候，马乌拉嗨，然后跟 I love you 马上就可以扣住，有没有？马乌拉嗨嘎固迪啊，没有，扣不住了，已经跑掉了，有没有？所以阿美族谈恋爱，就跟那个想象中那个热情、大方、直接的感觉很不一样哦。所以爱那个东西变得很保守，但是我觉得也很珍惜，因为这份感情得来不易，这样的表达，但是不是另外一个听到的人一定要站着等他听完讲完所有的话？好，来学一次好不好？马乌拉嗨嘎古迪苏瓦难。马乌拉嗨嘎古迪苏瓦难。啊，一个字来了，马乌拉嗨。马乌拉嗨嘎古迪苏瓦难。迪苏瓦难。好，快来啊！然后我再教你们唱哦，唱这首歌啊，这首歌叫《我爱你》。好，怎么唱我教你们啊，有老师，钢琴老师。好啊，很难弹的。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迪沙那。好，会了吗？啊，再重复一下啊！不要紧张，老师教你们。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迪沙那。后面那个迪沙那要念快一点哦，迪沙那，红酒，迪沙那，念快点，不，就很好听哦。来练习好不好？马乌拉嗨嘎古，换你们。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迪沙那。继续哦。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马乌拉嗨嘎古，迪沙那。好，大家一起唱哦，好不好？当做学法文，还蛮浪漫的。来哦，带来这首歌，我爱你，马乌拉嗨嘎古迪沙那。